要我说呀，这个王八蛋是骗了你家的人呗？这没想清楚，不是，不是，把你家的人骗得团团转呢。薇姐，待会儿准备要播的 VCR 准备好了吗？放心吧，都在电脑里了。你先去忙别的吧，我再检查一下有没有什么错漏。好。把花都摆好了啊，林总，看这边，这边放点。哎，林总好，看这边，我们的隐藏主角登场了。哎，林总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哎，今天我们可要好好叙叙旧啊。等我，来，这边请。哎呦，尹太太真是光彩照人啊。谢谢，我们这些家属啊，都被尹太太的风姿盖过去了呢。谢谢，西西。哎，莫总来了，失陪一下你们俩。徐长，好，今天好漂亮。谢谢，过节啊。好，这样，一会儿我再找您详谈。好，好，好，谢谢。服务员，尹总，帮我去叫一下尹太太。好的，学长最近忙吗？我最近正在……太太，林总在等您。不好意思啊，失陪。陆总，林先生，有什么事啊？你干什么去了？聊天。聊天。应酬。西西日记，之前看着尹太太挺清纯，对她还挺有好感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这人日记上写的，哎呦，这简直毁三观啊！这不是尹太太吗？是啊，我之前看她还挺清纯，还挺有好感的。这么现实啊！真没想到啊，都怪我，我早看出来她是个外星人。就是，看她那长相吧，就是为了钱来的。赶紧拍下来，这可是大新闻啊！天哪！还叫我说呀？这个王八蛋是骗了你家的人呗？没想清楚，不相识的捞女，不是把你们家的人骗得团团转呢？不是这样的，赶紧给我关了！报警，尹总！大新闻，大新闻！快拍下！别往这儿，那边，那边！你上头条去！拍下！拍下！拍下！到底什么来？莫总，这是你自陈家事，你不应该管。那我就要看他被别人羞辱了，我做不到。他是尹太太，他有尹思辰守护，但他也是我朋友。这么没下线啊！